虚空法界隔音之谜第2期。大家好，书接第1期。我们生活在相互层层套叠的维度中，每个时代的说法者们带着他们与生俱来的使命，把拼图中的一部分真相展现给全人类。但是只有极少数真的准备好了的老灵魂，有资格被热忱牵引，跟随高我的暗示，找到这些拼图，并洞悉恒古封存的奥义。我们试图通过不懈的无私的努力，帮助每一个渴望了知真相的觉醒灵魂，串联起之间的珍珠，让散碎的光斑融合成连通智慧的桥梁。每个人自身灵魂的次第与认知，决定了他自己所缔造的家园实相如何。我所知见的未必是你的，但宇宙的空间框架，其间运作的基础法则，有很多雷同的地方可以彼此借鉴。我们确实是都来自无瑕，又最终归于完美。但离家时，每个个体都只带了极少的本源片段，每个灵魂几乎都是残缺不全的，就好像是把整套小说放入打碎机中飞扬出来的纸屑。有人说我们都源于本自具足，这一点不假。每一粒纸屑都源自那整套的小说。灵魂存在的目的，不是一遍遍地去复制已有的完美，而是通过缺憾去自由地生长蔓延，在全然的随机与混沌中，去触发理性之外的偶然，去达成无法想象的必然。这是本源创造与释放出灵魂的用意所在。把一切的可能都尝试一遍，每个面向都推演到极致，然后把所有的计算结果拿来做大数据对比，找出其中的最优解。这就是本源笨拙又高效的进化手段。在这期间，在所有面向上的每一次探索，哪怕是看上去最荒诞无稽的可能，都会被最认真地去达成，因为这样最后胜出的那个才是真实的，毫无意义的最优解，才能有其绝对的说服力。而新生的小灵魂们，首先就是要知道哪些探索已经达成，哪些还在继续，哪些等待自己去探索。在这个过程中，任何灵魂都有权利去复合之前已经完成的尝试。就好像你和孩子说，别碰热水杯子，烫。孩子无法理解烫是什么，也压根不听你说的别碰。只有烫一次，哭一回，疼了，懂了，才能明白某一名词后面的概念意味着什么。特傻的，日后但凡长得像杯子的，不管有没有水都不再碰了。傻的，过几天忘了，再多尝试几次，早晚会有记性的。聪明的开始琢磨，我怎么能去碰触它，而不被烫手呢？最聪明的想出了办法，还能教会其他小朋友安全地使用智慧的方法。吃了亏转嫁仇恨，恨杯子的就是无名众生，知道疼，自觉地不去碰了的是智者，琢磨如何安全碰触的是大罗汉觉者，有脑子，用智慧明白怎么使用杯子，还乐于教其他孩子的是菩萨，告诉孩子们别碰，又看着孩子们去碰的是佛陀。他明白，知识可以传递，智慧必须亲历。当你开始意识到生命的可贵的同时，也感知到了死亡的威胁。隔音之谜让我们形成了对未知的恐惧，进而努力地渴望留守在这世间久些，再久些。其实每个灵魂都已历经过数次生死的轮替，对中音的陌生只是系统故意设置的面纱，让学子们能全情专注地面对当下的学业。每个人都是演员，体验着自己的角色，沉浸在与他人交织的故事中，把聚散得失演绎得淋漓尽致。跟随人生的冲突与融合，了知自己真实的心智水平，也为他人带来充足的互动体验和领悟。死亡是一个不可回避的问题，也是被回避最多的话题。每个人都在向死而生，但又对弥留之后的历程一无所知。可以肯定的是，
没有一个人是在不想死的时候死去的。当然，这个不想并非是小我逻辑意识上的想。灵魂有自己的权衡考量与后续规划，它决定了死亡的发生日期与相关形式，因其初衷、过程、结果的品类繁多，我们对常见科目中的各种主要可能性来分类阐述。A. 寿终正寝，这不是专指高寿的人。灵魂所演绎的这个角色有多少戏份是一个定数，不能太过强行地给自己加戏，拖延自己的时长，因为超额存续会扰乱其他各个角色后续的场景剧情，引发蝴蝶效应。一般人的阳寿是定数，可以选择更短，但无法比定数更长，除非自己没有子嗣涟漪，堕入深山，跳出五行生克，不引起涟漪事端。B. 剧中正寝，是指其要表现出的戏剧冲突与助缘情节都已完成，而自己觉得继续留在这个剧组中不会带来更多的人生体验，与其在这里用枯朽的身体耗着受罪，不如赶紧接手展开下一个新科目。这时灵魂会选择离开，把能量与关注度都投入其他的故事章节里，开始新历程。老话说，活腻了，换个活法。C. 心灰意冷，在人生的经历与小我的社会认知相互作用后，因小我架空了灵魂对人生的主导权，过分地使用逻辑思维，导致了意识狭隘、认知扭曲，致使灵魂能量频率持续低迷。小我自身无法摆脱压抑的感受与人格否定，持续地生活在情绪化中，从而产生愤恨、冷漠、绝望等感受。灵魂的能量快速流逝，内在持续扭曲，又无法获取补充，自身频率低沉紊乱，心中再无火花闪现，看世界晦暗压抑。时间关系，第2期结束。喜欢的小伙伴可以点赞关注一下，谢谢观看。